你们有没有见过那种？朋友们，带你们采野生猕猴桃，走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看一下那种。朋友们有认识那种的不？那种是一种药材，听说可以治大山小羊。好，走了。好难得走哦，快来看，那个像不像一座山？那个洞洞像不像压猴子的那个洞洞？好，那个孙悟空已经走了，抬起去进去了。走，我们也走了。哇，快来看！哇，终于找到猕猴桃了。来，野生猕猴桃就是长那个样子。感觉今年子的产量不高啊，走其他地方去看看。快来看那种水果，你们有没有见过那种？那种说的叫马来子，那里面的有点像那猕猴桃样子。来，给你们搬开看，那个要拿去放趴的都可以去。走，快来看白瓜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那白瓜还没熟，呢，等熟了我们再来夹。好，走了。啷个简直的猕猴桃树不长猕猴桃啊！看嘛，全是柳子藤藤，都是不长猕猴桃。哎呀，哇，终于发现有了，你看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那个野生猕猴桃太小了，咦，好小啊，那么小，夹两根了都算了，那个太小了，我们走下头去看看。今年这的猕猴桃好小啊，看到。都不大，哟，嘿，哎呀，夹不到。哇，那边那棵树还可以，来看一下。哇，别安逸。看一下，还是有人打分呢。哇！哎呀，这个夹个猕猴桃才辛苦的，出来一天大了，脸上都要黑了，猕猴桃都有点看不啷个到了。哎，走了，回去了。哇，快看，月亮都出来了！来给你们看一下。也就是经过891难那一天的收获，哎呀，太不容易了。走了，走回去了，再不走都黑了。